而县议会定期大会继续进行的是县政总质询的议程。首先，县员杨华美，他是针对了花莲沙滩车业者，还有国中教师甄选、导师校事会议及校园性平案件等进行的质询。而针对箭在弦上已经截止报名的花莲国中教师的校甄，花莲县政府教育处表示说，仍会依照原先双语政策考量，不考学科专业科目，只考教育专业科目和英语。花莲县议会第十九届第七次定期大会，十六日由县议员杨华美首先质询，针对去年因为疫情停招的花莲国中教师甄选，花莲县府教育处以推动双语国家政策为考量，公告的教甄简章八类科不考学科专业科目，只考教育专业科目及英语，各占50%，口试需以英语进行面试，引起外界哗然，向县府教育处和县长提出质询，想了解花莲县府后续作为。在去年也公告过，那今年一样如去年其实因为疫情停招，所以去年呢所有的网络上都已经在骂翻了，但是呢其实教育处那一天我有跟教育处处长交换意见，其实当时没有掌握到这个资讯，但是去年其实网络上已经骂翻了，那因为停招这个事情没有发酵，所以我还是要把这个事情还原让县长知道，我知道来不及，但是我要提醒的是说，这样的一个甄选的考试，它其实是有改善的必要性。其实这个事件后，其实本来是来得及回应，我认为，但是他从5月2号简章出来，5月6号工作会议意见交换，其实不止我，还有其他议员也都有接受到很多现场代理教师们因期盼的这个教师教甄开缺。那但是，所以5月6号工作会议后，其实就做了一些意见交换。但是县府当时汪代理处长他的回应是说，他们其实这样做是没有问题的，而且他们是要推动政策的。那随着时间越来越靠近，那5月9号到现在16号，其实县府的态度依然就是他们觉得这样做其实是有助于他们的教甄的这个教师选材的这个优势。那但是其实这件事情，我们从6号提出来之后，其实不管是媒体的投书、网络的发酵，其实甚至连立法委员都质询了教育部部长，所以国教署的署长以及教育部的部长都分别对此花莲县教甄的现象做了回应。但是，所以今天我的总质询才会提出来，再跟县长确认一下，这个阶段了，你们的想法是什么？那但是，目前刚刚其实都可以透过质询的回应听到，就是县长还是认为这样子他们其实可以筛到出一些英文很好的老师。那但是我想这个教师在你在后面教学的现场，你现在考了英文很强，但是你到了教育现场其实没有地方可以教啊，你也没有双语学校，也没有双语班，那些老师其实还是用中文去教他的本科，那到底这个考试的初试的一个机制，考英文形式大于实际啊，好，所以这个意义为何，我实在不太懂，但是我觉得这就是花莲县政府选材的逻辑。另外，近年花莲兴起沙滩车活动，但缺乏管理办法。杨华美质疑影响生态，期盼花莲以垦丁观光危机作为借镜重视。观光处和县长徐正伟表示，每月派员巡查，积极辅导业者成立协会，同时会向中央提议修法或制定法令，让地方有法可依循，拟定相关办法。记者蒋邦彦，花莲市报道。